看到了你另外一面。我觉得真的就是我刚才介绍的可撒可甜，然后呢还多才多艺。今天我知道现场的很多的朋友呢跟我一样，特别想看你现场秀一段舞蹈，要不要？无价之宝。无价之宝。不，哎，你们有多少的掌声和欢呼声？我怎么都没有听到呢？怎么样？可以吗？这个耳返开一下，我听一下那个无价之宝。不，那个我们给你准备了音乐，马上就来。对你不用唱，你就跟着晃动就好了。邀请大家跟你一块，你们准备好了没有？你们会不会跳啊？会，来，music 准备。反正我要。